模特儿，平常在做模特儿工作，然后我的问题是以前我的月经一直以来都很规律，但是到某一年的时候他突然就是大迟到，然后迟到就算了，我就原本想说可能是作息不正常或是什么的，然后我就等了大概两个月都没有来，对，然后去检查之后就照那个超音波什么，然后看到里面就是有未成熟的那种卵泡，然后后来抽血之后才确定说我是得了那个多囊性卵巢症候群。对，然后我觉得这真的是跟就是要观察经期，因为其实我的外表看起来也没有像多囊性卵巢症候群的患者，那事后我就是医生其实也没有，他说这不是先天的也不是后天造成的，可能吃事前避孕药来做调整，对，让它规律的来，但吃一吃之后就是经血量就减少很多很多，就是以前大概会来5到6天，然后吃一吃之后就变成只来3天，但就是我吃了稳定的3天3天的来之后，一阵子突然就又有一次来了大概5、6天，就去检查才发现就是子宫内膜有长息肉。啊，对，然后我刚刚听完之后觉得好紧张哦，因为好容易长的感觉。对啊，子宫内膜息肉的原因其实并不很清楚，不知道什么原因，但是也被认为说跟荷尔蒙或者跟那个发炎也许有关系，但是不很确定。但是重点是子宫内膜息肉是我们超音波这样判断了，或者子宫这样判断了，还要病理化验。我就曾经碰过那种女生拿了报告来吓一跳，让我吓一跳，27岁，哎，她说医生叫我把子宫割掉，我心里想，她因为她开口跟我讲说子宫内膜息肉，我想说我听了一半，想说子宫干嘛割掉？她说，金医生你看一下我报告，我看啊内膜癌啊，不会吧？你才27岁。我说，那你知道他症状就是有一点月经后会拖拖拉拉会出血嘛？那就跑去看，他也就是就医啊。结果我说，哦，那这样还好啦，你就是早期啊，可以用荷尔蒙疗法，希望你快点早点生育，早点那个就会改善这个状况。就是，但是你将来生完小孩子，你仍然有可能再发生这个才叫做生生不息啊，一直对，这个会遗传吗？哎，家族性会比较高，对的。那在像这种问起来，他也是说他其实有症状啊，就是月经后会再出血啊。那他刚刚提到这个多囊性卵巢是确实他身材是不像，可是多囊性卵巢的病人有一半的人并没有胖，所以最后还是要靠其他症状或者靠抽血来做检查。我自己临床上也碰过那种病人，警觉性真的很好，他就是发现说，哎，最近明月月经本来都5天啊，为什么后来就变4天、3天，最近变2天了？那只要护垫就行了。他想说怪了怪了，就跑来我说，哎，那我问你一下，你的月经这样子变少，那间隔，然后间隔也变短了，以前28天，现在已经剩下26天了。我说那你这个量总量，它总量也变少了，天数也变少了。我说我怀疑了，我怀疑你走向那个卵巢早期衰竭，因为他只有28岁啊。后来我跟他说，哎，你妈妈有没有来？他说有，妈妈有来。我说叫她进来，这样子。你的女儿目前有这个状况啊，她听起来是有对象的，好像还不错对象，你要不要考虑让他们早点生小孩？那而且想当年我都还怎么样，叫新潮的说，只要先生不要先生啊，既要先生，没既要行先没先生了哈，不要紧，就说没关系，如果你不结婚，就先生个小孩。嘿，这是12年我就写过文章这样提议了，因为那时候后来测他的那个叫卵子库存量，叫做 AMH 哈，卵子库存量。1.4，你28岁，其实很多应该是2或3，或者甚至4左右，你怎么会1.4？我觉得不对了，你快点生就对了。后来有一天来找我的时候，已经36岁了，他已经停经，然后他已经生过小孩了，他就来跟我道谢说，医生被你说中了，我已经停了。我说你现在就是早卵巢早衰的了，就因为还不到40啊。其实往另一个方向想，他36小孩也生了，其实就是生完小孩任务也达成，对，感觉上啊，感觉上还是有高了一级啦。不然的话，你如果都没有的话，你就更低一级。他现在只需要预防他的骨质疏松啊，这些老化的问题，不用至少不用担心说啊我没有小孩怎么样这些问题，不用管他。建议我觉得对啊，多生一点好啊，因为很多人怕好，接下来我们看看下面一样，赶快抬脚检查，从鞋底磨损就可以看出来这个是疾病。其实我们身体有藏很多密码，就是其中一个是可以从鞋底看出来。好，看大家有没有中奖哦，就是看磨损的程度，如果一般脚都没有问题的话，像第一个图它不会有这个外侧的磨损，大概是在脚掌前1/3我们会弯处弯的地方会有磨损，跟鞋跟外侧，这是正常的脚。那如果说我们的足弓比较高的话，它就会多磨一个小指边缘。对，那高足弓呢，大家听起来好像很好，因为跑不快，
因为大家都觉得扁平足不好，对，所以高足弓好像比较好，但其实不然。就你高足弓的话，你的脚整个是非常紧绷的，嗯，所以接触鞋子的面积也相对比较少，走路容易外八。你后面会磨到啊，磨到小指这边，对，会磨到这个小拇指，对对对对，所以这个是比较是属于高足弓。然后因为它非常的紧绷的关系，所以走路的姿势一定会受到影响，所以高足弓久了就有可能会退化性关节炎。对，这是这个比较大的风险。那再来我们看一下扁平足弓，扁平足弓现在还蛮多人有的，就除了它看起来扁，还有一种是功能性的扁平足，它看起来是好的，可是踩下去就扁了。对，这个也把它归类为扁平足。对，那扁平足的话呢，基本上就是走路会比较内八一点，这个就扁平啊。我好像耶，对，所以我这一块很容易就是受伤吗？不是，很容易就是磨到，尤其是像女生。而且你这个扁平怎么样？你在学校操场站久会这样。哇，对，对，我会晃，会。那你就扁平嘛。对啊，我会晃。所以你要穿足弓垫。我不是不是，扁平会这样。我觉得我们家可能这会遗传吗？因为我弟弟就是他。就是没办法蹲的，他只要一蹲，他就往后。那不用当兵，就是没办法蹲啊。对，不用当兵。传统厕所，就你要蹲的嘛。对。你不蹲下去，你的扁平就会往后了。哇，哥厉害哦！不是，没有没有，我以前会往后，所以你一定要搬那个水槽。对。扁平足比较容易走路内八，对，所以有一些男生如果他扁平足走路内八，有可能就会被其他的。的朋友说，哎，你怎么走路都这样，膝盖打在一起啊，等等。那如果是这个的话，我们一般都还是会建议可以练足弓的力量，单脚站跟垫脚走路，对，就是练那个足弓的力气。对，然后再来就是因为扁平足走路啊，非常的不太平衡，对，所以说它其实脚很容易累，所以不容易久站跟久走。对，没错，尤其跳舞的时候最可怕、最累的一件事就是学转圈，它就是我们的平衡感会比较不好，所以一转过来的时候脚会晕，然后没有办法去支撑到那个平衡点。对，但是光练足底啊，其实没有治到本，还是希望大家可以练一下膝盖的力量，还有深蹲，才能整体都改变。因为很多人都是因为足弓的问题影响到上半身，所以就变成说他很容易腰酸背痛啊，脊椎侧弯或是驼背等等。而且扁平足，那可以去加装那个足弓垫嘛，对不对？可以可以可以，但是那个都还是治标而已。对，你一旦没有这个鞋垫，或是你赤脚就会非常痛。而且扁平足的话，还有可能会造成拇指外翻跟这个足底筋膜炎。那足底筋膜炎这一种磨损前侧是某一种类型的，那因为足底筋膜炎踩下去就会痛，所以通常他们走路都很拖，也有人是磨在鞋跟，都不一定。所以像这个都是它延伸出来的疾病。那可以教大家挑一下鞋好了。这边的话是以高足弓来讲，高足弓我们会希望他可以穿气垫鞋，让他的脚接触鞋底的面积可以更多一点。现在气垫都坐在里面嘛。对，所以要检查一下，或是问一下门市里面是不是有全气垫，然后再来是高足弓的鞋一定要软，不可以挑硬的，然后里面也是都要软，然后尽量就是整体可以让你走路很舒服。那像是外侧很容易磨的啊，也是希望里面的鞋垫可以加厚。这个是高足弓的鞋。那我挑一双女鞋，第一个就是鞋跟不要超过6公分。哎呦，对，如果你要穿，怎么可能？你说怎么可能？我们怎么可能？而且我们女，你看那个叫做随便都要穿12。可是她没有要站，你还好啊。我这个也是还好。哦，尽量如果你是要久站久走，就是低于6公分。对，然后再来，如果是扁平的话，可以记得这个足弓一定要把它加高加厚，然后其实很多地方都可以选配这个鞋垫。对，那如果你是特别扁平足的话，建议这个一定要多加一点，然后这个我们会弯曲的地方也要加厚，再来鞋跟也要加厚，然后切记扁平足的族群不要穿气垫鞋。你就觉得哇，好像很 Q 弹的那种啊，都不要穿，因为他们的脚已经没有力气，你还要因为气垫踩下去，你的脚要平衡，对，这样其实穿了更累。哦，所以建议如果你真的超想要穿气垫的话，你就是加在鞋跟，然后跟高足弓相反，我们就要选比较硬的、支撑度比较高的鞋，这样子你的扁平足就会舒缓很多。是是是，对。那我曾经有遇到一个案例，就是一个50岁的姐姐，
那他来就是脊椎侧弯要做腰部的牵引，那我们都会聊天，结果他就说啊，他的脚啊就很容易酸，然后走没几步就很痛，然后他买过那种一个要20000的鞋垫，又穿没多久又开始痛，然后我们就说哎，来看一下他的脚，发现他的扁平足就是超级扁，他每一双袜子啊都是全脏的，不是会有那种对整种，他整只袜子都是脏的。然后我们就说你这个非常典型的扁平足，所以他还有带一点足底筋膜炎。我说好险你有讲，因为你这个扁平足已经让你驼背，而且姿势是歪一边的，所以如果你只有单纯做这个腰部牵引的话，绝对不会好。然后我们就带他练习啊，然后选鞋子、挑鞋垫之后，他牵引这个部分做一做就很快好起来。谢谢大家对好辣医师们的支持，记得订阅医师好辣 YouTube 频道，还有按下铃铛收看最优质的内容哦。